圣诞快乐！欢迎大家来到影迷尖叫屋，我是 Viola。这个礼拜就是圣诞节，也代表着今年就快要结束了。所以这个礼拜的节目 Viola 就是以一种我是圣诞老公公要推荐给大家圣诞好电影的心情来介绍的。在芯片大战的单元会分享两部亚洲芯片。电影 TOP007 呢，我们就是算是轻松一点，一段跟大家轻松随便聊，另外一段则是选一部 Viola 最近非常喜欢的票房强片，相信大家应该已经猜到是哪一部了，来跟大家聊一聊咯。事不宜迟，马上来听听看第一部适合圣诞节看的亚洲新片 Together the Movie Together 剧场版，只因我们天生一对。大一新生泰被一名男同学疯狂追求，用尽全力也无法摆脱他。无计可施之下，泰与朋友们突发奇想，决定找上全校最帅的校草萨拉华来扮演他的假男友，好让缠人的追求者知难而退。今天要介绍第一部新片是泰国电影 Viola， 印象中好像没有跟大家聊过泰国片，一介绍就介绍一部非常适合在圣诞节看的爱情电影。 Together 剧场版只因我们天生一对是超人气 BL 神剧的电影版。 Viola 自己不是 BL 的忠实客群啦，我并不是腐女，但是有很多影迷应该都喜欢这个主题的片。就像刚刚大家在介绍当中听到的，男主角泰他为了摆脱有另外一位同学叫做剑，他非常缠人，所以他就拜托校草萨拉华假扮自己的男友，没想到两个人居然弄假成真。这听起来的确是 BL 腐女非常喜欢的剧情。那在这部电影的 slogan 里面就说，再这样盯着我，小心我亲晕你，可能就是他们两个在互动的过程当中，原本是因为是假的嘛，所以就会非常深情的看着对方，结果后来就开始日久生情的那种有趣的心情转变。而且其实一开始萨拉华也没有答应，毕竟他为什么要答应这种奇怪的请求嘛，对不对？但是在泰的努力不懈之下，高冷的萨拉华终于答应，然后随着相处呢，两个人的关系竟然日渐暧昧，然后泰也不知不觉的陷入萨拉华的霸道攻势当中。大学新鲜人泰对于校园恋情就是有着美好的幻想，可是他并不想要被剑这样子疯狂的追求，没想到却阴错阳差因此跟校草萨拉华来了一段不知道会不会动人啦，但是应该也是有刻骨铭心的爱情吧。听起来像是一部爱情喜剧 BL 爱情喜剧，所以如果喜欢这个题材的朋友，或者圣诞节想要感受一点恋爱气氛的话，都可以到电影院去看这部泰国电影哦，只因我们天生一对。圣诞节除了适合看爱情电影之外，温馨的作品也非常适合。下一部新片就是这个类型的哦，一起来听听看它的介绍。 Come Back Anytime 四季拉面物语。一天，一位日本朋友问我要不要去新细线露营。他最喜欢的拉面店老板约了一大票常客，打算上山去挖野山药。备前亭的招牌拉面是酱油风味的东京拉面。除了饺子、自物之外，织田老板会根据四季的不同，提供他自采的隐藏版小菜。真正慢食主义的实践者，春天挖竹笋，夏天采梨子，秋天掘山药，冬天倒麻薯。本当にこのスープが、もうね。天哪，光听就饿了。今天要介绍的第二部新片是一部日本电影，而且它是纪录片哦。也就是说，看完了之后，等到之后疫情解封，是真的可以去找这间拉面店来吃。天哪， Viola 觉得去看这部纪录片应该会有点痛苦，尤其是圣诞节好像会非常冷，所以真的很适合吃点热热的拉面呢。导演说备前亭的拉面是他胃里的记忆，所以他的胃都会提醒他的脑说，诶，该去备前亭咯。所以对导演来说，备前亭的拉面店不只是一间拉面店，因为简单一碗拉面就可以让你的人生再度翻新。
导演觉得太有趣了，然后他就认识了这间隐身在东京的备前亭拉面店。 Viola 是没有看啦，但是大家最近应该都很疯一出剧叫做《华灯初上》。那部戏讲的毕竟就是日治时期的台湾，算酒店文化吗？这样讲好像有点难听，可是就是夜生活的文化这样。那四季拉面物语呢，其实就是每当华灯初上，客人就越来越多，那导演也被这边的气氛迷住，感觉有点像是时光倒流，回到他最喜欢的小津啊、黑泽明这些经典日本电影当中的昭和时代，当然还有一丹的蒲公英这些电影当中。但导演为什么会想要把一间拉面店的故事拍成纪录片呢？因为每到周末，老板就会带领来自不同领域的常客们前往各地的山林乡野进行季节性的朝圣，就像刚刚在介绍当中听到的，每个季节都会挖不一样的小菜。那一年下来呢，导演也跟着他们到千叶海岸附近钓比目鱼啊，在郊区的田地外面用自制的户外烤箱做披萨啊，有很多不同的经验。所以如果大家去看这部纪录片的话，就可以感受到导演当时是怎么样为了体验备前亭的生活而度过了应该至少一年吧吃美食的日子。 Viola 觉得最吸引人的是这间拉面店也就在东京而已耶，所以一旦疫情趋缓解封了之后能够去日本的话，其实它并不是一间太难找的店，不是说什么在深山里啊或者非常偏僻，它就是在台湾人非常爱去也很常去的东京。那在现在还没有办法出国的时候，大家可以看看四季拉面物语过过干瘾咯。那接下来要进入电影 TOP007 的单元，在进入之前先来复习一下上个礼拜的前三名，这个礼拜榜单没有再重复了啦，所以大家可以期待一下。上个礼拜的第三名是月老 Till We Meet Again， 第二名一样是有两部 Eternals 永恒族跟 Resident Evil Welcome to Raccoon City 恶灵古堡首部曲拉昆市，而第一名则是 Encanto 魔法满屋。那现在就来听听看这个礼拜的第七到第四名是哪些作品吧。 Top 4 Ghostbusters Afterlife 魔鬼克星未来世 Killer Replica A replica of what? Resident Evil Welcome to Raccoon City 恶灵古堡首部曲拉昆市 We need to expose Umbrella The French Dispatch 法兰西特派周报 I got decent people Supposed to be charming He assembled a team of the best expatriate journalists of his time 这礼拜的第七到第四名只有三部，但是他们全部都挤在第四名，可见竞争多激烈。那魔鬼克星未来世跟恶灵古堡首部曲拉昆市都已经不是第一个礼拜上榜，也聊过几次了，唯一的新面孔就是法兰西特派周报。 Viola 对于要聊这部片其实有点紧张，因为它是由对称大师 Wes Anderson 所拍的新片。我并不会说特别喜欢或是不喜欢这位导演，我自己看过他的作品是《欢迎来到布达佩斯大饭店》跟《犬之岛》，两部我都蛮喜欢的。那我也不会觉得导演很喜欢对称的这个特色会影响到我的观影经验。我自己觉得我自己也有一点点强迫症，就我并不会要求东西一定要对称，可是我的确是会蛮在意，就是它是摆起来很好看啊之类的。所以看 Wes Anderson 的片的时候其实是蛮舒服的。当然法兰西特派周报它还是因为是 Wes Anderson 的片嘛，所以它还是属于艺术片的范畴。它一开始是先在金马影展上映，然后评价非常的好，而上个礼拜也在院线上映了。有人说是导演写给新闻业的情书，故事背景是设定在虚构的20世纪，所以我们可能会觉得诶，那不就是可能我们出生之前的那段时间，1990几年以前这段时间新闻业的发展，但其实它是虚构的，所以可能有一些我们想象之外的画面。但对于新闻从业人员来说，尤其是经历过20世纪新闻业的人，我还要自己不是，绝对不是，我那时候都还没生。可是对经历那段时光的新闻界前辈来讲，看法兰西特派周报应该还是会有一些怀旧的感觉吧，也会有很多的感动。
所以如果大家喜欢 Wes Anderson 或者想要了解20世纪的新闻业美好的想象是长什么样子，就可以去看法兰西特派周报哦。那接下来就来听听最紧张刺激的前三名 Top 3月老 Till we meet again。 我从小学五年级的天天拜了他嫁给我。 Top 2 Spider-Man No Way Home， 蜘蛛人无家日。 We started getting some visitors。 West Side Story西城故事。 Are you ready? Tonight is about family. Top 1 Encanto 魔法满屋。 Why am I the only one that didn't get a gift? You're just as special as... 听到前三名应该就猜得到 Viola 要聊什么了吧。没错，就是蜘蛛人无家日。但是大家不要紧张， Viola 不会透露到底有没有三代同堂，因为还没有到可以爆雷的时候，它毕竟才上映一个礼拜而已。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这一集呢，据说是蜘蛛人最黑暗的冒险，因为在这一集当中就集结了多元宇宙的全新冒险元素，还有过去系列的多位反派角色。就先不用管蜘蛛人有没有出现，反正你光是知道有多元宇宙啊，然后还有以前系列的反派角色进来，就可以知道它非常复杂。所以导演说这次啊，剧组是卯尽全力最大的企图心来制作，因为我们不确定在 MCU 里面蜘蛛人还会不会有续集，就是他有可能之后只是以客串的角色去别人的个人电影里面露脸，不一定会再有蜘蛛人下一个系列，就什么日之类的，就可能不会有了。所以他们要做出最让人印象深刻的作品。那这次不管是在角色啊，或是剧情的铺陈上面，还是制作规模，都比前两集还要吸睛。除了跨时空的剧情线、跨世代的演出，还有制作规模之外，就是这一集会比过去黑暗很多。因为在这一集当中 Peter Parker 不再是凡事都可以积极面对啊，天性乐观而且可以找出解决问题的办法的那种正能量英雄，他这一次会需要面对他自己心中最大的恐惧。这就是为什么他的身份被全世界知道的时候，他会绝望到去找 Dr. Strange 找奇异博士来帮他解决这个问题，就是因为他毕竟还是小孩嘛，所以他就觉得哦天哪，我的世界崩坏了这样。可是你其实不知道是其他的英雄，他们很多人也是世界上的人都知道他们的身份啊。当然蜘蛛人还有一个问题是他在上一集杀了那个神秘法师，所以算是有点双重危机吧。不过讲到最黑暗的蜘蛛人冒险，Viola 觉得可以稍微透露一下其中一个片尾片段，我不会讲里面有什么啦，但是就是大家可以想象这一集里面有奇异博士嘛，然后明年初奇异博士2要上映了，所以我跟大家说其中一个片尾片段跟奇异博士有关。那奇异博士2呢，据说会是 Marvel MCU 的第一部恐怖片，就它的类型啦，就不一定真的是鬼片或什么的，反正它分类就是有 horror， 所以大家可以知道为什么这部可能会是最黑暗的冒险了，并不是可怕的那种，但就是心灵层面上真的非常的黑暗。今天 Viola 跟大家介绍了四部电影，希望大家都可以在圣诞假期好好的选一部自己喜欢的电影享受哦。下礼拜同一时间也不要忘记回来影迷尖叫屋哦，我是 Viola，下礼拜见喽，拜拜。